观众你好，我是詹怡，欢迎收看这个礼拜一步一脚印发现新台湾。常常有的人呢会觉得自己怀才不遇，拼了命想要让自己发光，要让所有的人看见，但有另外一种人则是选择默默创造影响力，即使是在很偏僻很乡下的小地方。那么今天要介绍的这位美术老师，他是这样的人。在年轻的时候，他曾经看了一部电影叫做《鲁冰花》，于是他立志要到乡下去教书。即使他曾经是台北大学校的名师，但二十多年前他选择申请到南部的只有几个学生的小学校。那么他宁愿呢陪伴这几个孩子一起成长，陪他们画画，对他们创造影响力。所以对他来说，激励乡下小朋友为他们创造机会是最有成就感的事。每滚一圈油墨，离目标就越近。吴鸿昌先把画雕刻在橡胶上，再套色，完美呈现台南天文馆。20多年前，台湾经济起飞，乡下人往都市跑。吴鸿昌师专毕业，却反而往山里去教书。原来后山的那个生活情况，真的跟我们平地跟平地差蛮多的。那时候我就心里想说，有机会呢，我应该到这种地方去尝试看看。如愿申请到南投新义乡一间部落小学，求好心切的他鼓励孩子参加美术比赛，却全军覆没，没人得奖。我觉得我自己两年美雅子所学的东西，真的是所学的那个绘画能力真的是不够，对啊，所以很有一点心虚啦，其实也蛮感叹的。我觉得说应该再多学一点东西，学一点。吴鸿昌请调到台北，考上研究所，努力提升绘画技法，完全不去想乡下教书梦想。但深藏心中的热情，无意间又被触动。刚好那个暑假好，我看了一部电影，就那时候是《鲁冰花》，对，就上映了。那我看到那个在画面中看到的男老师他很快乐的哈，那坐着小船要去一个乡下教书，那个景象，我那时候想说，如果哪一天我可以有这种机会的话，我也要去，在那边在一个乡下学校，再回去乡下学校教出一些比较有成就哈，对绘画有兴趣，他们觉得绘画是很好的，很快乐，那有一些成果，到乡下教出一些成果出来。这回想到乡下教书的念头更强烈，有空就参加绘画研习，白天在学校教课，晚上拜师学艺。几乎天天创作到凌晨才回家。那曾经遇到那些早起的那些老先生他们凌晨3、4点就跑来学校运动了，然后还看到我正要回家，吴老师啊，你怎么那么早就来运动了？年轻人这个好习惯不错。我说没有，我正要回家而已。对呀，那其实睡个几个小时又赶着起来上班。那段时间一直在历经6年的磨练，教学终于有了成绩。学生参加全国美术比赛频频得奖，自己的版画创作也荣获多项国家大奖。这个是那个羊脸的那个版面年画，哎呀，得到首奖了。其实我是用那个，也是用南语的平板做，南语很多羊，春耕，这个红色是春字，这个。也是首奖的作品，这个是鸡年的年画，两只鸡，一个家庭的，鸡的家庭，把它组合在一起，这个是木口木板，是要慢慢刻的，其实它很木板，很细腻的木板，那个很硬质的木板去刻的，所以它刀法要很细腻，它的特色就是这样子。尽管创作教学发挥自如，但顾虑家庭因素，梦想一直放在心中。事隔16年，再度提出申请，他想下乡教书，从1000多名学生的大学校转到60个不到的偏远小学。当我调动成功，发布是台南县树人国小时候，我心中是非常高兴的啦，因为我觉得说那个我可以去那边发挥就是我想象我以前曾经看到那个景象那个在心中的景象又出现了，就是去教一些比较小小学，比较偏向的小校，这些孩子在教他们很快乐的到处写生第一口去找名，需要找。当时他任教的台北学校非常错愕，因为他教学优异，是校内名师，同事都劝他三思。
吴鸿昌一点也不留恋，他一心想要完成曾许下的梦想。他找出尘封已久的日记，物换星移，心境却始终如一。23年前去南投山里教书写下的只字片语，23年后的现在心情依旧。为什么要到山里呢？为什么要不留在平地呢？为什么不留在家乡呢？我已不再解释或说明，我的年轻，我的爱，足够叫我到山里等。吴鸿昌带领学生到户外写生，走了10多分钟，路上没看见一辆车。这是悠闲的乡村大马路。吴鸿昌显得自在，不用担心学生安全问题，更不用舟车劳顿。学校附近就有吸引学生的火车头，还不止一种。你不要画太小，哈、哦，不要画的这么小。我说人家画很大，啊、哦，多大？至少这么大，没错没错。好，好、哦、啊，认真完成，表现很好的。我们去你们两个啦，好不好？ Yeah! 9个小朋友选他们自己喜欢的角度，分坐不同地方，提问此起彼落。吴鸿昌一下跑左边，一下跑回右边，在将近1个小时里，就这样来来回回满场跑，没坐下来休息过。老师，你过来一下。这里要画最出版的。啊？你观察，你来观察，你可以画暗的，那个奥泽生符号。啊。老师，我要涂颜色哦。好。同样是上色，还有完全不同方式。吴鸿昌也教小朋友创作版画。看一次哦，用力一点哦，哈，好，滚到旁边没关系哈，好 ，OK， 看看印起来会什么色？绕圆圈，看看怎么样啊？哎，啊，这已经一色了哈。一般小学很少教版画，一来项目较专门，师资有限；二来耗材凶，高成本，更重要的是雕刻受伤风险大。不过学生10之8-9都喜欢雕刻，而且很投入。每个人拿起雕刻刀，专注的眼神会让人感动。这条线哈，这条线再刻一些，来这里，对，旁边不用刻掉线了，刻掉里面，对对，让它有一些，好，有一些竖的那个线条可以跑出来。吴鸿昌事事知道，让孩子印出来的作品更有立体感。油墨不要太厚哦，记得哦，上下左右，左右滚一下，哎，好，好。OK， 好，加油，好，绕圆圈，哎，绕圆圈，啊，这些手要压着啊，哎，好，压着，对，要到旁边，免得跑掉、哦，很赞啊，很好。刚那样，带小朋友自己觉得不够完美，黏在老师旁边有些懊恼。啊，怎样说？太轻了，太轻哦，太轻，再加重就好了，可以再一第二次。哎，不要跟安内莎，安内第三次就漂亮了，没关系。好，对。小张的图可以用手印，大张的就得需要机器。好，这个面都滚了 ，OK， 都差不多了哦。好，我们来印看看。好，韩乔，你来试看看哦。滚过去哈、哦，来。好，来，要前面两只手转，然后一直滚过来，再来。再来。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羊毛毯哦，要把它放开哈、哦。那我们来看看，来。好，要看了哦，好不好？看看到底好不好？好。哦，哎。好，看一下哦，这阿九的作品哈、哦，你看，虽然只有黑白，但是很漂亮哈。哦